那蔡英文现在最希望的就是蓝军的支持者通通都支持他嘛，因为他唯有这样才有可能打败赖清德。那只是这样的状况会不会在真正的全民调当中发生？好，这是蔡英文唯一的希望，就是蓝军的支持者在接到民进党的这个总统初选民调电话的时候是支持蔡英文的，他才有出现的机会。那另外呢，朱立伦的希望是说，除非这个在民进党的民调当中大家都支持了蔡英文，赖清德没有办法出现。因为民进党一旦是提赖清德的话，不管是沙卡都还是蓝绿对决，朱立伦基本上都不算赢。那在这个状况之下，朱立伦要出现就非常的困难了。所以呢，有的人是要看蓝军支不支持，有的人是要看这个赖清德能不能出现，都不能靠自己的强度出来选吗？现在这个局势其实是非常的明朗哦。那倒是赖清德忽然间出手，那各方尤其评论员啊，这些分析员啊，大家一时不知所措，而且就议论纷纷，就去猜到底动机是为什么选。比如说有人说他是因为辅选成功了，乘胜追击，有人说因为辅选太辛苦了，所以呢感触颇深，觉得危机感太浓，所以我现在要救亡图存，这个就把赖清德分成好人跟坏人就是凡夫俗子跟以大我为重的这个好人，这个马上分成两个。那你是哪一种？你现在还要问我这个问题我就往来这个节目好几年了，你还不了解我的性格跟抱负跟理想啊，太糟糕了。那分成两大类以后啊，这个要分成，比如说那个谢龙介跟陈小鱼，他们跟赖清德有仇啊，仇家，所以他说，因为你赢了，所以你这私人一向要追求大位的欲望出来了，所以你乘胜追击啊，一路，但是呢，你这是假的，因为你不会去做大位。你现在是帮那个蔡英文集结独派的势力，然后来靠过来，然后最后协商，会不会协商？会啊。会不会妥协？会啊。你最后的目的是什么？就是形成蔡赖配。今天那个龙介啊还赌很大，今天龙介说最后如果不是蔡赖配，他赌500份鸡排。我今天在这里公开向全国人民报告，我跟谢龙介对赌，如果是谢龙介的话，我输他500份鸡排。好，不管你们谁赢，我们都有500份鸡排，对不对？谁吃还没有决定，我们再讨论。你一定要这么计较吗？所以这个是一种，是因为有仇了。那第二类呢，是伟汉。伟汉认为他会一路选到底，也不会接受妥协，大概也没有那个蔡赖配。但是伟汉跟他们的动机是有跟我猜的动机有点不一样。我是认为他输了，所以呢，他认为这个危机非常的沉重。你说谁输了？输了。赖清德觉得他虽然郭国文当选了，但是赢这么少，他输了。对，他因为他在辅选的过程中认为这个为什么这么惨所以他为什么要选择这么悲情？所以他觉得这个结果危机空前沉重所以他是要救亡图存。伟汉跟我的讲法，我如果我听错，你请你原谅。伟汉的是说，他今天如果输了，他就不会选了，就是因为赢了他才选。我的看法是，今天如果他输了，如果郭国文输了，他更会选。嗯，为什么？提早一天宣布他要选，因为这个危机感更深，你知道，这个救亡图存的报复越重。因为你们不晓得我们这种人，你知道，我们这种人越是危机越重啊，越是千王人吾往矣啊，你知道吗？你说你们医生吗？还是你们同一科的医生都是这样？政坛里头少数的所谓政治家，这个很少见的，你知道吗？你这么高度的评价赖清德，就是这一方面那这一方面再分成两类一类我不认为民进党团认为赖清德是坏蛋，他大概也可以理解赖清德是救亡图存。但是呢，他们很奇怪，民进党团何时变成跟国民党一样，变成宫廷文化这么重，变成说不能够进行初选不能够做民调，一旦做民调大家就分裂了。其实不是啦，其实做了民调大家蔡英文就难看了啦，他们不太喜欢现任的总统脸上难看，所以尽量要在做民调之前要打住，所以他想尽办法要去说服这个赖清德，就说要协商啊。协商的目的两条路给他走，一个你退选，还有一个接受蔡赖配，这个是第三条路。基本上他是好人，但是党中央受不了，看不得，所以最后一条路就是我跟
那个林卓水的路的思考了，思考的路。我今天为了慎重，我打电话给林卓水了。我每一次要把林卓水拉进来，我都要打电话给他。我不敢这里胡说八道，你知道吗？他说他的想法跟我几乎一致，基本上认为他是好人，基本上是认为他辅选很辛苦，基本上认为民进党跟他们的所谓的台湾的前途陷入空前的危机，所以呢救亡图存，把这个单子扛下来。